当我用13级把点指甲俱乐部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呢？这里我们先打字问一下打手保底是多少？哎，不是什么鬼啊！打手刚把我救起来就打字说单局1000万少0.1都给我补单，好，我倒要看看你们怎么给我打1000万，这不都还没进辐射的就灭一队，不得不说还是挺有实力的。但光有实力还不行，众所周知，烽火勇者物资虽然丰富，随便一把1000万，但也少不了箱子会被博尔特偷。哎，不是，我刚想上来看一下箱子，怎么后面又来一队？就都还没进辐射就已经打2个队了，想必里面箱子已经被偷的差不多了吧？不过打手为了箱子不会被偷而补单的痛苦，也是拼尽全力了呀。想必1000万对 CC 的打手来说应该很简单吧？这不，外面这么快就打完了。集合。现在看来他们的效率确实没得说，甚至为了箱子不会被偷，连包都不让我捡，就急忙进辐射。这不刚进辐射就遇到一队满编，看到你们这么竭尽全力的输出，我倒是希望这一局运气爆表一把成功，毕竟打手不是人，也不能太过压榨，是不是？这就打完了吗？那咱们就去板板专属点等待打手给我们投喂吧。哎，往这一趴，味道一下就上来了。哎，不是，我刚趴一会儿，这就清完了。到我这里来。老板，你赶紧过来舔包吧，辐射区已经被我们搜刮干净了。来了，那就让我看看整个烽火勇者辐射区的变物有多少。老板，够了吗？够了，我们撤离吧。不是，才这么点，亏我刚刚还心疼你们，搁这糊弄我呢，连保底都没有。我们赶紧先打字说不够，看他们怎么办。行，老板，你跟着我们过来吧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老板，开个黑门应该够了吧？我们也不容易啊。够个蛋！赶紧把黑门撬开！你们还不容易，我还不容易呢。开个黑门，废话这么多。看你们跳得这么开心，真以为保底很高啊？哎，不是，我就问你们，这离1000万还差多少呢？估计把这个黑门开完也还远远不够呢。果不其然，开完黑门也才仅800多万，那我只能说你们这一把完蛋了，准备给我补单吧。老板，你这么说的话，我就要用那一招。停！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要干啥，现在谁来了都得给我补单。老板，你别说话，你跟我来。老板，这是我刚从西伯利亚抓过来的黑奴，你得赶紧把编排物给我老板，不然死拉的干活。西伯利亚的黑奴吗？那这样的话我就不客气了。我这里有物资。你得开走了，不然有你好看的干活。老板，这下够了吧？够了！不得不说，你们护航确实厉害。最后撤离看看最终能有多少收益。最后撤离值1546万，我勒个去啊！兄弟们，这确实没得说啊。